岳哥，你真的是跟他们顶峰相见哎。真的你跟这个手为什么一直在后面？自己控制。自己控制。哦，它就是有一个卡榫，刹车就是手往后，对，然后你要让它动的话，往下就稍微手打开，它就这样，完全自己控制。对。但这个是需要勇气的，体力，体力，对。还不错。这个跟在攀岩馆玩的感受是不一样的，对，完全不一样。这个爽一些吗？爽，真的吗？对，这个比较爽。其实很多喜欢玩攀岩的都会在攀岩馆练习，然后周末假日的时候就相约去这种自然的环境，就自然的这种。哦。但是他们就不会有那个怎么办？不知道。他们有他们的工具，有另外的工具，对，